充电宝的3C 认证风波还在持续，不少人将目光投向了3C 认证贴纸，而我手上的这2个3C 认证贴纸，正是我刚刚在华强北买到的。老板有那个3C 吗？贴纸？你要多少张？就1张2块。老板有那个3C 的贴纸吗？有要一版一版的买吗？一版多少钱？10块。最近是不是很多人来买这个？对，因为现在充电宝它要有3C才能上，那个有用吗？有用没用我不知道，反正经常有人这么干。给你打吧，最后的，还能现打，现打，可能也不贵，9块钱，3块钱给你打吧。电商平台虽然已经对3C 贴纸等相关关键词进行了屏蔽，但还是有部分商家表示可以通过定制售卖。3C 这个的话是国家那边的一个认证证书，所以说贴纸的话可能是没有效的。如果您这边有发现有卖的话，您可以举报，就是通过他那个店铺主页面发起举报，我们这边会有举报部门去核实处理的。如果是贴上去那种情况是不能带的，如果有磨损情况下也是不行的，会被安检扣下来。必须得厂家出厂的时候，它就印刷在那上面有清晰的3C标识才可以。